24号，多名网友在网上晒出了在北京欢乐谷偶遇迪丽热巴录制节目的照片，并夸赞热巴生图太美了吧，颜值逆天。迪丽热巴扎着高高的马尾辫，一身黑白装扮，很是休闲，清爽十足，身材纤细，元气满满，颜值超能达。这生图实在是很优越啦，动人镜头下的热巴超好看，坐在过山车上拍胸口的小动作，简直不要太可爱。芒果捞新闻，这也太幸运了，捞捞也想偶遇热巴呀，不倒。